你去啊，不用管我。你不是说你哪工做妥了？我做完了就回来了。我听我女人讲，有只狗成天在这里乱撒尿，可别弄脏我地方。这里酒不好喝，别抢了，树上的。你想跟我玩啊？以后有大把的时间。这上次刚刚训练，别给我惹事。这么简单就想从我这里拿走1000万，你知道我会让你做什么吗？